并以优秀毕业生的身份举办了自己的个人的珠宝设计展。硕士在读期间，凭借自己独特的设计风格，进入高奢品牌旗下珠宝公司设计部实习。在吸取了各种珠宝制作经验以及不同的设计风格的审美提升之后，我在硕士毕业的设计展上的作品《绯红之恋》在当时引发了不小的轰动。在接连设计出新的珠宝作品大受欢迎之后，我终于在国外成立了自己的个人品牌以及独立工作室。我的珠宝设计也开始频繁出现在各大秀场以及明星红毯之上，预约的订单也排到2年之后。6年后，我终于有时间回到国内参加我爸的60大寿。彼时的我已经35岁，不算太老，但也属实不算年轻。但对比起6年前，我的身上却多出了一股历尽千帆、荣耀归来的洒脱与精干。那个曾经看起来浑浑噩噩、暗淡无光的我，又重新变得熠熠生辉。宴会上，不少人在我爸面前夸奖起我，每一个人的脸上都是着实羡慕与配合。毕竟这些年，我所设计的珠宝在国内的富家太太圈里几乎是被疯抢一般的存在。不少人在我这里拿不到定制名额，竟是转而跑到我后妈和我爸那里想要找关系插队。得益于这份关系，这些年陆家在京城的生意几乎是迎来了新一轮的水涨船高，不少人都得排着队来巴结。圈子里的好友听说我回国，纷纷发来了邀请。朋友聚会上，一群朋友你一言我一语的谈论起这些年我不在国内发生在圈子里的趣事，聊得热火朝天之时，也不知道是谁感慨了一句：当初大家都以为你是因为接受不了柳如烟为了那小娇夫跟你离婚，受了伤才逃出国的。当时圈子里没少有人笑话你，可谁能想到我们的陆少爷如今逆袭归来，摇身一变成了众星捧月的大设计师。我倒是要看看当初那些笑话你的人，现在都是怎么啪啪打脸呢？就是身边有人附和，当初也就是柳如烟瞎了眼，错把珍珠当榆木。当初和那小白脸秀恩爱秀的让人酸掉牙齿，现在还不是离婚了？他和季伯达离婚了。我有些诧异，出生对啊，这事儿可在圈子里闹了不小的笑话呢。他一个除了长相毫无背景的小白脸，就算是当上了豪门女婿，也没有人把他放在眼里。柳如烟是个什么好鸟？新鲜感一过，该包的情人那是只会多不会少。这些年光是直接找上门的都不知道有多少个，再加上这小白脸这些年仗着自己是豪门女婿，可是没少作妖。半年前柳如烟一烦，直接就把人给甩了。你都不知道他这些年身旁说话的人话还没说完，却不知道为何忽然晋升。我轻皱了皱眉，虽然对柳如烟这些年的近况毫不关心，但是说到底八卦这种东西谁不愿意多听，更何况还是前期的八卦。你说完了，柳如烟这些年怎么了？她这些年很想你熟悉的声音自身后传来，听到这声音的那一刻，我顿时一愣，回过头的那一刻，瞧见的便是柳如烟那张许久不见的面貌。说实话，我一点也不意外会遇见她，毕竟我和柳如烟从小一起长大，身边的朋友几乎大部分都是重合的。6年不见，她似乎同我记忆里的模样发生了些许改变，但是该变的地方还是没有任何变化，那张脸依旧看得让人生厌。陆凡，欢迎回国，这些年过得好吗？此刻，他的怀中抱着一捧花，正一眨不眨地看着我，那张深情的脸上满是手足无措与思念。说着，他将手中的那捧蓝玫瑰想要递给我，可我却丝毫没有想要接过的冲动。我看起来像是过得不好的样子，我的语气里满是冷漠与疏离。他那炙热的眼神，属实看得让我有些下意识的排斥。我实在是不知道他现在这副深情的样子究竟是在做给谁看。原本热闹的场面，因为柳如烟的到来竟变得有些尴尬。我甚至听见有人在旁边小声嘀咕，询问是谁邀请柳如烟来的。只是柳如烟恍若未闻一般，始终用一种极为眷恋的眼神望着我。我实在是被这样眼神恶心的有些受不了，低头看了眼手机上的时间，见已经不早，随意找了个借口便想要离开。可没2步却被柳如烟抓住了手。时间太晚了，你喝了酒不方便开车，我送你回家。他的声音就如同10几年前我们刚在一起那般温柔，几乎每说一个字都足以让人迷进水里。但那只是以前，不麻烦刘总了，我可以自己回去的。我几乎是立刻甩开了他的手，眼中闪过一抹厌恶，似乎是刘总这2个字太过刺耳。柳如烟的脸上划过一抹落寞。陆凡，那么多年不见，已经是连我的名字都不愿叫了吗？哪怕做不成夫妻，难道我们就不能做朋友吗？你在国外这6年，你不知道我每天一到夜深人静的时候，究竟有多后悔。这6年我又有多想你。柳如烟说着锲而不舍的想要来牵我的手，被我紧皱着眉头毫不犹豫的后退一步躲开。刘总，需要我提醒你，我们已经离婚了吗？你在说这些话之前，有想过6年前在民政局门口侮辱我的事？